对你造成的伤害，我很抱歉，真的对不起。真是恭喜，目标达成了。我什么都没做。江雨晴，法务部会来找你问一些问题。好，资方觉得你形象很差，所以决定撤资。都是白痴啊！我让他请假，在家里好好当妈，结果他给我写个辞呈，回去处理。我们离婚吧。每周日晚间8点到10点，没有你依然灿烂，东森戏剧台全台首播。